了，真的完了，真的迟到了，幸亏保安叔叔给我叫起来了。你看前面这个车拉油的，他比我迟到的还严重，你看比我还着急忙慌，硬挤我，肯定晚点了，他肯定时效不够了，跑得这么快，脸也没洗，牙也没刷，厕所也没上，赶紧出发。太难了，这一天天的太难了。